看台中抓到一个诈骗集团，因骗一寡要金要贷款的人，讲口座内底若较接咧汇钱，都会当甲银行申请金额较悬的贷款。即马拢总有21个人互骗去，口座变做洗钱的工具，洗1亿遐济。目前欠还股的人拢已经移送侦办。警方冲入去台中市西区的一间人家厝掠人，内底是诈骗集团洗钱的据点。因上准急要贷款的民众，骗讲会当透过金流进出提升口座的信用度，会使甲银行借到愈侪钱。结果民众提供口座变做洗钱的口座，超过有21人受害。若在洗钱金流有达到1亿遐尼济。该诈骗集团利用民众急需贷款之心理，谎称能协助透过金流进出，提升账户信用额度。进而能贷款更多金额，殊不知如此将沦为诈骗集团的洗钱工具。以28岁生电子险做头的诈骗集团最近才成立，不过分工真有，据点内底卖帮顶悬骗钱的流程写甲真清楚，用来工作社群群组佮合作港务战争，成员嘛用历史人物来号名，为着要测试受害者的口座敢互人停掉。诈骗集团阁无定期要求受害者转销，或者是捐钱予公益团体。专家表示，银行信用度是按照申请者的工作状况甲成资条件，甲口座正出的金流无啥物关系。诈骗集团会利用人们的无知，这些都是错误的认知。因为银行不会因为你的那个金流额度而会提高你的信用的额度就对了。他应该看了你的工作状况或薪资条件。警方先后甲洗电的主嫌顶5人，依照早起甲洗钱防治法顶罪嫌，移送台中地检署侦办。警方呼吁民众贷款爱行正常的管道，袂当凊彩提供小铺甲银仔予别人。记者综合报道。